有关负面艺人能重回娱乐圈的新闻引发了众多网友的热议。虽然说回归的难度很大，但毕竟也给一些人一些希望。前网红一姐陈一发的做法就非常有趣，在条例出炉之后，他也是开了直播，只不过在国外的平台上。没有想到两年多的时间不减，陈一发本人的变化还是非常大的。除了变胖了之外，最明显的就是内眼角了。貌似在休息的这段时间里，陈一发也是对自己的脸部进行微调。当然虽然容貌变了，但陈一发也不是颜值主播，大家对他的变化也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反应。相反，在直播中陈一发倒是讲述了这段时间自己的生活经历。当然平静的生活虽然也挺好，但不是陈一发真心想要的。而且在直播中，陈一发还透露了一个家庭变故，那就是自己的父亲和母亲已经分居了。而且陈一发还表示称，前段时间母亲的健康出了点问题，但幸亏有他的兄弟姐妹过来照顾，但自己老了以后如果遇到这种情况该怎么办呢？毕竟都是独生子女了，也没有兄弟姐妹，想想也是很可怜。只不过陈一发的这次回归无疑是一次成功的试水。当然很多网友至今也没有原谅陈一发，当初说不直播了可以回归老本行，终究还是没有直播来钱快。虽然说陈一发赚了不少，但这些钱想养老一辈子也是不现实的。